拜托，两个眼睛像老鼠，颧骨高，磕父母，哈鼻子磕兄弟姐妹，你还敢说我丑，说我嫁不出去？我要是跟你在一起，简直一朵鲜花插在牛粪上。看来你真没照顾镜子呀！你的小脸黢黑，疙瘩成堆，五官挪位，豆眼鸡眉，边脸边嘴，整个活鬼。他相貌丑陋，嘴不饶人，是全城最被嫌弃的凶煞恶女。然而她尽管在表面看似一个讨人嫌的大小姐，但其实许多人都不知道的是，她才是本剧中活得最通透的那个人。大家好，我是多成，这里是经典系列人物解析的第一期。今天咱们要说的是活佛济公中的第一丑女庄红杏。其实小时候每看到这个单元时，都觉得这个庄红杏是又丑又作，最后活该受罚遭罪。可长大之后重刷才明白了她的无奈。想想一个爱美的女孩，竟为容貌焦虑了半生，所以她是活活被自卑逼成一朵带刺的玫瑰。庄红杏放在童年滤镜里，绝对是开局拉满仇恨值的角色。她性格泼辣，得理不饶人，就连敖子龙见到她真面目都是生理性的嫌弃与回避。他和裘天娥刚好是两个极端，天娥有疤却温柔，红杏无疤却暴躁；天娥自卑却隐忍，而红杏却是张扬跋扈。你以为她天生恶毒，根本不是。庄红杏的丑不是天生，是童年意外坠崖被毁容；她的凶不是本性，是常年被嘲笑、嫌弃逼出来的铠甲。从小被人指指点点，没人愿意靠近，唯有母亲溺爱，把她宠得骄纵，也宠得脆弱。她越张牙舞爪，越说明内心极度的自卑。她为什么非要嫁给敖子龙？不是贪慕虚荣那么简单。灵隐寺惊鸿一瞥，对方是他见过最完美的人。他想靠美貌改写被嫌弃的一生，他想靠一段顶配爱情证明自己值得被爱。他争的不是龙太子，是被人看得起。为了变美，庄红杏做了这辈子最疯狂的决定。他来求济公，把自己变得美丽一些。可道济却明显想要直接将他劝退。其实你现在就是那种一见难忘级别的。可是我觉得还不够啊！哎呀，庄姑娘，人的美丑呢是上天注定，不能乱改。非要改的话呢，要付出惨痛的代价的。庄红杏眼见如此，又岂能善罢甘休？最终用永世不能说话来换一张绝世容颜。只要能变美，能嫁给心上人，她连声音都可以不要。这一刻的她真是天真又决绝。可命运的讽刺才刚刚开始。她虽然最终如愿美得倾国倾城，但命运却跟她开了一个天大玩笑。本来她一心嫁给敖子龙，但却阴差阳错的嫁给了她最看不上的丑男毕潘安。红杏的世界瞬间崩塌。可更残忍的是，她还有苦说不出，有冤不能辩。别打了，再打我就破相了。我像？就你这模样，我想等于整容。所以最终他也只能屈从命运的安排。从此以后的庄红杏才算真正开始长大。从前那个吵吵闹闹、得理不饶人的姑娘，如今也被迫的开始学习沉默与忍耐。但婆婆真心待她，不嫌弃她是哑巴，并且还将祖传的玉镯赠送给她，这也让她第一次感受到来自外人的善意。毕潘安虽然丑陋，却是真心疼她护她。在毕府让她第一次感受到被善待。可这种好日子并没有持续多久，之后她被弟媳陷害，惨入狱中。弟媳方红心机歹毒，推婆婆坠崖，栽赃红杏。她不能说话，不会写字，百口莫辩。公堂之上被屈打成招，受尽刑罚。就这样，那个从前娇生惯养、一点委屈都受不了的大小姐，就是因为不会讲话，硬是扛下了所有。毕潘安从怀疑到愧疚，为她四处奔走。毕母大难不死，回来为她作证。直到真相大白那一刻，红杏终于明白，好看的皮囊会骗人，但真心永远不会。沉冤得雪后的红杏没有贪恋美貌，反而主动求济公，把自己变回以前的样貌。她不要绝世容颜，更不要万人追捧，她只想做回能说能笑、最真实的庄红杏，这才是她最了不起的地方。裘天娥执迷美貌，差点害死挚爱；庄红杏执迷过、疯狂过、痛苦过，却在最谷底时候能猛然清醒，最终做回了最真的那个庄红杏。这大概就是童年给我们最温柔的答案。不必成为别人眼里的天鹅，坚持做你自己就很好，因为只有珍惜自己的真心，才是最好的天鹅梦。你说不是吗？